这就是在日本的上空，现在来到了东京。然后我就来到了涩谷的街道。那个很有名的《弥留之国的爱丽丝》的拍摄场地也是在这个地方。大家可以回想一下他们消失的那个广场。离开涩谷，就来到了晚上歌舞伎町一条街。地方会有很多日本的一些小混混、雅库扎，还有牛郎的一些夜店。很多牛郎会把一些女孩子就是邀请进去，但是我就没有进去，因为里面会有很高额的一些消费。但是我还是等了45分钟，尝试了一个女仆咖啡厅，消费是4000日元，一杯奶茶和一个 cake 一个蛋糕。行程很快，这一下就到了京都。我租的是一家京都的比较传统的旅馆，一个晚上的价钱是12000日元，但是设施是比较古老的榻榻米。这是我们旅馆的共用的厨房。离开旅馆，很快就去拜访了一个附近的神社。现在大概是晚上6点钟的时候，街上还是有很多的外国游客。这下又回到了小路，我很喜欢沿着河边走的这种感觉。旁边是居民区住宅，然后路上还会有邻居的小猫，跑得很快。天也渐渐的黑了，我们看到没有什么人，人很少。这个是离我的旅馆不远的一个小巷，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是京都那个幕府时期的建筑，这估计也有上百年历史了。第二天一早起来就去了金阁寺。京都的一大景观，这是当时幕府时期的皇室居住的地方，还有大臣都居住在这里。我们可以看到金阁寺旁边的假山。走过这条小道，然后我们就看到金阁寺的主殿，就是金色的那一个，在阳光的明媚阳光的照耀下，我们可以看到非常的美丽。金阁寺之后，我又来到了晴明神社，就是阴阳师安倍晴明的那个神社。钟馗道场是捉鬼的钟馗吗？原来日本也有钟馗这个传说呀。现在我又来到了京都的丰山竹林，看着感觉像是忍者出没的地方。一转眼间又到了晚上，我走过了一条需要经过铁路的小路，我们经常在影视作品中看到这个阻隔2个情侣的一条铁路。接着我们就到了这个富建道和大社，就是那个传说中的狐狸神的神庙。这个大神也是《元气少女结神缘》这部动漫作品里面的这个狐狸神的原型。夜晚的神庙就还是蛮幽静的，很
很多人向狐狸神祈的符就挂在这个寺庙里面。一转眼又是新的一天。这里是京都的火车站，因为每个地方相距的距离还蛮远的。我们接下来要去的地方是京都水族馆。日本的交通非常的方便，尤其是在付费这个方面，它的公车也是下车的时候付费，只需要用这个 IC 卡，就是我们下载的虚拟卡，然后刷卡就可以了。第一个目的地是海豚训练场，就是我们经常看到的游乐场里面影视剧的一个经常描述的景象。接下来是企鹅馆，是这里面的每一只企鹅都有它们自己的名字。吃饭的时间到了，然后饲养员就要给它们喂吃的。一个饲养员给他们喂鱼，然后还有另外一个饲养员在记他们谁吃了几条鱼。很快我们就到了水母区，各种各样的水母。这里面的水母都是人工养殖的，他们培育了上百种水母，白色的、无色的。橘色的、红色的，在这里你更能感受到与宇宙的连接，有一种冥想的感觉。离开水族馆，我们就来到了光明寺，这也是一个古老的神社。它里面的景观更像是一个天然的盆栽，非常的有这种日式的景观的韵味。房间里面也摆着不同的盆栽，就是很有意境。
上的夕阳。我很喜欢日本的街道的天线，跟我所看到的动画片里的天线是如出一辙，包括我们在日剧中看到的那些比较浪漫的场景。这次来日本的旅行主要是为了寻找我记忆中的日本，虽然我从来没有来过这个地方，但它仿佛早已存在在我的记忆之中。时间过得真快，转眼间离开京都，来到了大阪。这是我旅行的第7天。这是一个繁华的城市，以章鱼烧、章鱼小丸子著称。我们可以看到大家在排队，等着买刚出炉的小丸子。这个建筑的旁边就是大阪有名的通天阁。我登上了通天阁，看着整个大阪繁华的街道。穿过喧嚣的街道，也穿过了街道旁边的另外一个不知名的神社。它好像是在天王寺旁边的一个神社。我走在大阪安静的小路上，周围一个人都没有，感觉这一切仿佛又很不真实。我们看到柯南的广告，这是一个牙的诊所。然后我们穿过一个小的街道，夕阳，望着夕阳，感觉这一切都很美好。突然画风一转，像是在恐怖电影的现场。我很喜欢日本夜景的这个光线，有时候感觉很像是一种朦胧的美。这边有很多外国游客在玩卡丁车的比赛。转眼间我又来到了没有人的小路，在这个空无一人的街道，很安静，但是却并不可怕。我很享受这种幽静的感觉。又来到了另外的一天，我来到了传说中的 Universal Studio 大阪的环球影城。这是一个像迪士尼乐园一样的地方，但是它分为很多景观区，比如说有好莱坞景区、哈利波特、魔法城，还有水世界。我现在就是来到一个水世界的一个戏剧表演。他们的场景做得非常的真实，就像是在看现场的电影一样，各种油气的爆炸都做得非常的逼真。マイナ貴様の仲間は全て殺した。今この俺様を誰が止めることができる？お前か。その足が立つこともできんだろうが。このウォーターはロギーコン様が祝福しよう。新しい王国の誕生。ドライランドこそこの俺の運命だ。なんだ。熱い熱い。マイナきつい。マイナくそー。离开了未来水世界的表演，立刻就进入到了一场僵尸戏剧歌舞剧。
美好的时光总是短暂的，我现在也有来到了神户。这里是神户的复见稻荷神社。我们今天是在白天，所以比上次在京都的那个复见稻荷要更加明亮一些。原来这个神社不仅仅只在京都，在神户也有，那就是也许在不同的城市都会有这个狐仙的神社。现在这个大的是生田神社，日本人喜欢参拜，然后要鞠2个躬，然后求福。很快就到了晚上，我来到了神户有名的神户塔。可以看到我后面这个就是神户塔，它在不停地变颜色，就像很多建筑东京的东京塔，还有巴黎铁塔一样。它的后面是一个摩天轮，再往前走会遇到一条河，感觉进入了日本的都市剧，有一种都市剧的既视感。还有一个游轮停在我前面。很快日本的旅行就告一段落。这个旅行历时10天，也承载了我几十年来对日本的一个期待吧。它的确是我记忆中的日本，它也是2025年的日本，并即将成为过去的那个日本。谢谢大家的观赏，我们下次见。